大家好，我是贝贝。大家好，我是蹭蹭。你的爸爸后面打篮球吗？好吧。你们跟大家讲，怎么我们这样喜欢去深山？因为阿公很喜欢冷。阿公喜欢冷，因为每一次阿公他看电视的时候都要脱衣服看电视。真的？他不只是脱衣服看电视哦，他会用冷水冲凉。可是是我们不是去上那个深山，我们在深山的附近啊，我们不是去爬那个深山，那个他讲爬。我们是住深山附近，那边也是一个很高的地方，而且我们是可以看到深山的，所以我们都会叫上深山这样子啦。我跟你们讲，为什么蟑螂自己会跳去水？因为它要快游泳。错，这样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可以游泳。对，姐姐讲不是对的答案吗？可是我也是不懂。走了，我们要准备了 ，OK。Let's go。在深山见啦，拜拜。小朋友， yeah. 我们要去哪里？去蓝麦。啊？ Yeah. 我们要去深山。深山。快来啦！我有带年年，我有带年年。你没带年年？I think it's a fly. No, it's a mosquito. I think eagle. Oh, but almost there. A bird. I am in the underwater. Oh, well. A dolphin. And Susu, blue whale. 哈，这样我可以对吗？对一半吗 ？Yes, 对一半。花园，哥哥，我们到这个家啦，很美，有三楼。我介绍你们，有三人床。哦，第二楼。这里外面是什么？这里是一个 balcony。这里很适合 barbecue 这边。然后上面这里有一个小小的床。所以我们在外面吃。哇，这很厉害啊！这是很小了。啊，小了。乡村榴莲，山地榴莲。榴莲，洗手，去洗手。榴莲，你们吃的是什么？爸爸，我要洗点香香蕉。哇！这么有名吗？一到十分，我有可能会给五分的。OK。我会给五分九。这么你要自己带纸钟来啊？什么意思呢？很需要用到的，市场有十秒吗？不准的。妈咪，我看你讲喽。妈咪，你是很厉害哦，你是准哦。那些雪花。虫啊，头上。我看啥？没有了，没有虫了，走了。不是一个虫。OK， 我们现在去巴达拉斯买点东西。蜗牛，喂，很多个，要不要来孵连你？喵，嗨，哈哈，爸爸新年快乐。OK， 我们去巴达拉斯买东西。哎呀，这个在山上啊，很脏啊，身上那个包全部是肥肥的。这个要，哈哈，买个牛，笑死我！我们要来这里买平底锅，没有带到来，然后那边的又看起来不能用。Hello， 吃不完再一条吃。看到你啊！嗯，这个出事的一个口罩，口罩哦。哇，很大一个星星哦！
穿 jacket， 这样 fashion 啊你，fashion 啊你，来，我看妹妹吃什么，吃哪个？有点懒惰解释，反正就是其实我们去巴达拉是要买明天的早餐，但是发生一件事情，我们 change plan 了，连晚餐我们都要在这里吃，所以晚餐就变得有一点简单喽。你儿子炸了，哪里？你儿子炸了这个。好像不是很好吃。哇！哇，好像好吃哦，这个。够大吗？应该，很瘦的哈。应该是够不到了。啊，它冻很好吃哦，我没买啊。炸的问题。哦。这又拍我的秘密。你叫你这样好笑。有了。Hello， 我跟你讲，我知道我们去到这里吃。我跟你说。哎，我不够哎 ，sorry。好，没有。那我还要再拿。哇，快吃鸡翅啊！你舒服无恐啊？什么问题哦？够了。十九、十八。可以通砖。叫我喝大口。这边四口、四口、五口、六口、七口、八口、九口，我是九口。OK， 小意思啦。九口就要三罐哦。哈，三口喝完一罐。Hello， 怎么你这样子？下来。OK， 阿峰来了。哎呀，你要站起来。妈妈准备的 American breakfast。Morning。早安。OK， 我们要回家了吗？红。是不是要回家了？对呀、啊，要回家吗？跟这里讲拜拜。这边拜拜。OK， 我们要走了，要回家了喽，够快哦。很快乐，这边两天一夜，其实第二天中午就下去了，就是来这里chill罢了。拜拜，拜拜，晨晨，改天我们再来玩。这个可以要吗？看那个包送那个人就没有吃。这里附近就有这种，怎么讲呢？这种档口啦，就是摆档啊，就卖些水果啦，卖些吃的啦，喝的啦。OK， 我们的深山 trip 就这样子结束了。我们不想要在外面吃，因为现在很危险，所以就回家吃饭睡觉。祝你今天不用一秒就找到 parking， 祝你踏出家门与旧地，祝你青春美丽年年都像了诗意。